新西敏水管爆裂，致居民自掏腰包维修，超80万费用全楼分摊。今年2月，新西敏一处高层公寓楼因市政大型水管破裂，导致严重水患，多户住户家中受损。事发数月后，居民们却发现自己不得不共同承担高达近80万加元的维修费用。近日，这栋名为71 Jameson Court 的大楼召开特别业主大会，通过投票决定，每户住户需一次性缴纳约3600加元特别征费 （Special Levy）， 以弥补大楼维修资金短缺带来的账单压力。据悉，这栋大楼共有220个单位，预计此次特别征费总额约79.2万加元。居民表示，由于大楼的应急维修基金已耗尽，账单不断积压，大家别无选择，我们根本没有别的路可走。居民戈兰比兰吉亚无奈地表示，虽然投票结果轻松通过，但他担心这可能只是个开始，未来还会继续征收新的费用。他说，我们很快就得付这笔钱，可能就几周内，而这恐怕也不是最后一次特别征费，接下来会发生什么还说不准。不少住户对此感到焦虑，尤其是一些收入有限的老年住户，面临无法负担额外费用的困境，甚至可能被迫卖房搬离。另一位居民佐兰·菲利波维奇更透露，事发后他不得不在自己公寓和 Airbnb 之间来回居住，因为大楼内用于抽水和维修的发电机噪音刺耳，异味难闻，严重影响作息，甚至一度被迫请假停工。尽管损失严重，但至今尚无任何机构或政府部门对此负责，居民只能自掏腰包善后，愤怒情绪持续累积。多位业主表示，整件事自始至终都缺乏清晰的责任划分，无论是赔偿还是善后，都没人出面解决。新西敏市长帕特里克·约翰斯顿本周在接受媒体采访时回应，理解居民的不满，但他强调，无论如何，这栋楼的维修是他们自己的事，市政府并不负责处理私人建筑的修复，而负责该36英寸水管的大温地区政府则表示，爆管原因仍在调查中。这条水管原本每天向约10万名居民输送3200万升饮用水，但目前仍无法确认当晚具体泄漏了多少水量。与此同时，有居民正在筹备对新西敏市政府和大温地区政府发起集体诉讼，指控相关部门反应迟缓、处置不力，导致后果恶化。但截至目前，市政府和大温地区政府均拒绝就可能的诉讼发表任何评论。这起事件揭示出加拿大不少老旧基础设施隐患严重，一旦发生意外，责任界定模糊，居民被迫买单的问题愈发突出。专家也提醒，居民在购买公寓物业时，应特别关注大楼维护基金状况以及保险条款，避免类似灾后被动局面的发生。